艺人蔡允杰去年诞下圣诞宝宝，作为新手宝妈的她常在社群分享育儿生活。日前她发文透露女儿小福星近日一度发烧到39.6度，连吃诊所开的药都压不下来，于是她赶紧带着孩子去挂急诊，才得知女儿不幸感染肺炎。由于女儿必须住院，蔡允杰和老公为了保留体力决定轮流照顾孩子。老公在车上小睡期间，女儿正在打点滴，却不小心在没穿裤子的情况下大便，她点滴的地方也流血了，独自陪伴女儿的她忙不过来，于是打电话向老公求助，没想到却被一旁的妇人误解成不会照顾小孩的妈妈。虽然对方没有恶意，但她还是感到相当难受和委屈。她很感谢老公，即使在休息的时候，还是一直进来关心自己和女儿。蔡允杰也透露，目前女儿已经顺利康复出院了，引来网友纷纷留言关心，也安慰她虽然是第一次当妈妈，但已经做得很好了呢。Bye.